没吃饭。你看，妈妈想吃饭，快来看妈妈吃饭。哎，碗里还有一颗粮。你可真是我的好妹妹。这边还给他留了一颗。我一起喝水啊。没看见我在喝水吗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扰了，打扰了。这水真香啊！注意看大黄的眼神。你看大黄，大黄看着妹妹碗里的两颗粮，我躲远一点，一会儿他就去吃。我走远一点。你看，转过头看一下啊！哎呀，他就想吃，休想预判我，就想吃，哎。